咱们几？大家到齐没有？到齐了，我们要上车哦。接下来，请收看《长老发育》。第五呢跟第六呢就是敬业普愿，把清净业普愿一切众生。在世界还显示真实的法，那些众生他这个演说他闻法永远不断。在另一些众生他的根住根，眼耳鼻舌，一说的根呢就包括了眼耳鼻舌身意，因为根一定对着尘，对着三生相位出发，六根清净，六根清净入菩萨位了，这样就能升起一些佛法。还令一些众生能够以无量的言辞随众生所欲而给他演说诸法。随众生的眼耳鼻舌身住根，那诸佛菩萨摄施一切方便善巧，这个非常的难。随你众生所做的，菩萨就视线给你同事舌呀、耐语舌呀、布施舌呀，就摄受你的种种方法，这方法就叫善巧。为什么呢？让你得入佛法故。这一个说世界成就，说世界成就，世界上得有人呢，得有根基啊。这是福袋说的，这后头前头都是总说，而后的品位一品一品的解释，那就详细解释了。所以把这个十种说成这五段，华严经的经教的它的缘起，它的因是实质实海实德实方便，什么都说实，一切皆以实。四十就是这个时候啊，因缘契合的时候，普贤菩萨福于令无量道场众海生欢喜故，无量道场众海，说是道场里头来的那个大众啊，这个都是菩萨了，让他生大欢喜，生欢喜干什么呢？入佛的智慧海，令与一切法增长耐药心药，那些个住或入这个法会的。所以文殊普贤菩萨从三昧起之后说的世界成就，说一棒，世界是一棒，显正棒，
从时没说世界，都是从正报来显一报，令广大真实信解海，令这个一切众生能够生出来真实的信解。相对我们来说呀，我们的信解不是真实的，不管我们的愿望或者我们自己承认也好不承认也好，你的信解力不真实的。为什么说不真实呢？你没有根据你的性，就是我们最初讲的相信自己具足毗卢遮那的性海，我们跟佛无二无别的，所以必须得入是解，解是慧，有这个智慧，了解义理，把这个所信的道理啊能够明白，能够治静字，凡是不静都把它治出去，把不静都治出去就清净了，清净成就了法界藏身，令那力普贤愿海，所以愿为主导，所以说信愿，信了一定要发愿，你每天要发愿，不会发，不会发，念念普贤和愿品的愿就行了，普贤十大愿王，具足一切愿，还得有智慧眼，什么样智慧眼呢？净自入三世平等，过去、现在、未来，平等平等。这在你居住性上，你信那个相信自己毗卢遮那，那个性是三世平等，没有过去、现在、未来。在咱们现实的行动、生活当中，没有这个愿。所以三世不平等，现在也不平等，你没有这个智慧，有智慧看什么都是平等平等啊，就是我们现在这个南阎浮提啊跟极乐世界啊平等平等的，乃至一切众生他本具的佛性跟诸佛平等平等，但是没有善巧智慧，只是理据，理据不是四修，必须还得加四修。能让你增长的普照一切世间藏大慧海，这个很难了，把一切世间都知道，是一切世间，就是认识世间的成立。简单说吧，我每次讲课都讲啊，要让大家认识当前的世界是什么样子，当前我们所处的环境是什么样子，这个南阎浮提的地球是什么样子，就是大自然呢，大自然呢，这个土地上的所有的活动的人出生一切的活动，让你认识世间呢，咱们所说的世间，世间隔的过去现在未来，间呢不同，各有各的，过去不是现在，现在不是未来，那寡说是没有间了，自在了，就知三世，令生陀罗尼利
立此一切法轮功。陀罗尼就是密咒，密咒陀罗尼翻成总持，总一切法持无量业。但这个产生力量，让它产生力量。另有一切道场庄，都能够达到佛的境界，给他开示的佛的境界。佛的境界是佛智慧。咱们是呢，一道有一道的境界，咱们的境界就是现前这个四相嘛。出生的境界呢，他也在这世界同咱们一起生活，他那个境界又不是这样的了，除了水和草之外，别的他不晓得了，都到出生道就这样了。这人如果是个人，只知道捡啊，只知道吃饭呢、啊，吃饱了肚子穿上衣服，冬天穿暖点，夏天穿薄点，与畜生何异呢？跟畜生没什么差别。人不同的人有智慧啊，他有观照力。但是陀罗尼力，就是总持一切法，明了一切义。那就是佛所转的一切法轮，法轮就是讲道理给你听啊。那一些道场中，进佛境界，悉开四过，不给众生开到那个什么二乘啊、全乘啊，不，都入佛的境界，究竟一乘，令他开悟。阐扬一切如来的法门，以这种的智慧的圆满心开阐一切如来所有的教法，都是圆满了。这就是说圆人受法，无法不圆。另以一些道场信佛的境界开示，这是普贤菩萨现在就是信佛的境界，那开阐一切如来的法门，目的呢应他增长法界广大甚深一切自性。所说的颂言就是这个含义。闻法一定要生欢喜，所以令他增长法的广大甚深些字，那就生欢喜了，生大欢喜心。智慧甚深，功德海，普现十方无量广。随说众生所应见，光明遍照转法轮。十方刹海破四意，佛无量劫皆眼净。为化众生使生说，出行一切诸国道。这个过去的主持啊，有好多这些字他不解释了，没做解释。我们就随着这个文字啊，略微加以说明。说那个诸佛，普贤菩萨在教育我们，教授的方法，说诸佛的甚深呐、智慧，像他的功德，像海那么样子的，普现在十方无量国道，有国道有处所，佛一定现身。但是众生不一定见到，随受众生所应见，随他的根基吧。这有明有显，明显有隐有难，难者就是难将。你皈依三宝了，佛菩萨已经给你转化很多的事情，你不知道，这个难将。有现象，我给你做开示。
那叫名家，有两种。我们的众生啊，都喜欢名家，其实他已经增长智慧了，已经消了很多灾难了，他还不知道。那为什么佛菩萨不是一律名家呀？名家渡不了了，咱们这个众生的心呐，稍微得到一点儿，他就了不得了，趾高气扬，完了到处宣传，招摇撞骗就来了。所以佛不显家的少，慢慢的加给他，业障逐逐的消，使他发愿、忏悔、发愿忏悔，这两是最重要的。完了加个回向，您每天这三件事一定都做。一睁开眼睛，皈依三宝了之后，就发愿了，我要消除业障，我要度众生，这是最主要的。你或者你要升极乐世界，我要升净佛国度，净佛国度太多了。你学《华严经》的一切都是净佛国度。要发愿，愿能促成你事业成就。做生意的，我就告诉他们，你皈依三宝了之后，我要发财。完了加一个，我发了财供养三宝。你们发了财，你把三宝忘了不行的，发了财供养三宝，这大愿呢，这不是开玩笑的啊。发完愿了，你还有很多罪业啊，那就忏悔吧，发愿完了就忏悔吧。到晚上时候了，难定了，你要回向啊，把一天所做的好事儿，都是利益众生，不是求佛法就上求，下化，把我做的所有的。从佛教得来的好处都布施给众生，这叫发愿、忏悔、回向，这三个一定不要忘记，每一天都要做。你做上一年、两年，做上十年，你再认识认识自己吧，变了，起大变化了，直到佛的甚深的功德海，发愿我也要求正德，普现十方国度干什么呢？度众生啊，随着众生所应见的，光明遍照转法轮，十方刹海破四意，佛无量劫皆严净。为化众生使生说，出行一切诸国道，佛经甚深难可思，普世众生令得入。其心要小着住有，说那个心呐、很小，对世间相非常执着，着住有，有很多了，开阔了二十五有，无二十五有再开阔了，一切就是有，有为法都叫有。这样来度众生的，同时告诉他化诸众生使成熟的佛才出现一些国度中，佛的境界是甚深难可思的，不要有世俗小乘那一般的凡小的眼光来测度佛的甚深的难可思议的利益众生的事业，彻都不到的。普世众生令得入，让他都能入得佛的甚深境界。如果心小的执着一切有法的，不能通达佛所悟，那他没办法进入佛的境界。要有净信坚固心，这个得要记住，清净的心。什么清净心？法界意，
咱们再说小一点吧，《金刚经》所说的无哪相、无众生相、无寿者相，怎么样住你的心，怎样降服你的心，把那个着那个一切有的之见把它消失，能够通达佛所悟的。如果你执着一切有放不下，特别是我见，你怎么能够入到佛的境界呢？所以必须得有个清净的坚固信心，常得清净善知识，一切诸佛与其利，此乃能入如来智。有个清净信心的坚固心，再加善知识诱导，这样子佛的佛力，你才能得到佛力的加持，你才能入得如来的智慧。临入常狂心清净，常乐慈悲性欢喜，常欢喜慈悲，培养自己的慈悲心，莫说伤害众生的话，莫做伤害众生的事，意念常存大慈悲，利乐救护一切众。咱们心里不是这样，吹毛求疵，本来那众生他身上长什么毛，要把他毛扒开看看他有那个疤没有，就吹毛求疵，这个意思懂吧？这个意思，众生本来就在烦恼当中，那毛病太多了，你这行菩萨道的度他，要找他的毛病，那不要去吹毛求疵了，大概一看就知道。这个人很好啊，很好还要你度吗？他本身就很好了。对，我们这个绝对做不到的了，吹毛求疵太多了。道友之间净看别人的毛病，从来没看到自己。啊，他又犯戒了，你看他那，他威仪不整。啊，今天我看他早晨没上殿。给如师傅报告一下吧。这类很多呀，你们自己互相想想。学大菩萨，转变观念，转变你看问题的看法，与人为善，对人都要慈悲啊，不要伤害众生。这还只是人呢，牛马，牛马它也有它的性啊。出生当中，牛马跟着接触的很多，对人类它做了很多的贡献。说到老鼠，老鼠它对人类没贡献，人人讨厌。还有一个灶台上蟑螂，你最讨厌了。夏天的蚊子，所以对这一类众生可就难了。你要对他们能够，这必须得有清净的坚固心，看一些众生平等对待。没有清净的坚固心呢，办不到的。但是谄曲、欺骗、嗔恨、发脾气、经常冒火，火哪来的呀？烧不顺你的意了，你就烦恼了。如果你什么权都没有，危害不大；如果你是掌权的，这个害的人就多了。太多了，都要注意啊！常持喜欢，记住慈悲的心，慈悲养成了性。但是不要学那个世间说慈悲生祸害呀，你慈悲吧，你慈悲就生了祸害了。我没看观世音菩萨生了好多祸害，对，所以本身就是修，生了祸害你自己业障消失，
因为慈悲生了的祸害，你的业障就消失。给人家快乐，拔出别人的痛苦，这是慈悲的本性。培养自己慈悲心，大慈大悲。看到《法华经》的常地菩萨，大慈悲心。最广大深信人，比问此法深信曰：说有那个想修成佛的那个人，深信自己是佛的人，他听着这些法呀，他就生大欢喜心。这些法是谁说的呢？普贤菩萨从三昧起来说的，这是普贤说的。世界成就啊，这篇是普贤说的。南住普贤住世住愿地，修行普贤清净道。菩萨跟他说：“说你们都南住普贤清净地。普贤不是代表一个人的名字。”这个最初开始跟大家讲了，是一些法，一些法接近圣地，修行普贤菩萨，他所有的行，所有的愿，全是清净的。什么达到这个目的呢？你观察着法界一切入虚空，虚空才清净。如何能清净？但是斯里兰卡那个佛说那清净道，在斯里兰卡国度他就传这个清净道，清净道论，就是论清净，清净道论，论清净道。至于广大的深信的人，必须立大志向，深信佛的教授，深信普贤所说的话。他闻着这个法呀，他非常的欢喜，他能安住了普贤这个愿，安住普贤恨，能够修行了普贤清道。因为什么呢？观察法界入虚空啊，法界所有一切诸法虚空，随缘难立，这个缘难立的一些相，这才能知道佛的行处。如果你不能观察法虚入虚空，你不能够入到佛的行处，持肉菩萨怀三力，见佛一切神通力，修于道者莫能知，普贤恒人方得入。众生广大无有边，如来一切皆怀念呢，护念他，佛护念一切众生。转正法轮，没不自。法轮是常转的，越是这个苦恼众生处，法轮越是常时加持的。这就是毗卢遮那警戒力。一夜刹土入我身，所住诸佛以敷衍。如应观得住猫空，我今是如佛境界。普贤恒愿无边际，我已修行得具足。普贤境界广大深，是佛所行应谛听。普贤菩萨说的最后这几句话，这两个偈颂，一切刹土都在我身上安立的，世界成就，成就在普贤身中。一切刹土入我身，所处所住诸佛，刹土在我身，一切诸佛都住在我的身上，住我每一个毛孔中。如应观我住毛孔，再会这大菩萨，你们都看看我的毛孔，一个汗毛孔，我在我每一个汗毛孔中显示让你看看什么呢？佛境界，
普贤菩萨每一个毛孔中都是。